这个看起来从旅行到记录自己的转折，到看见，然后到最后的书籍的大量呈现都有。好，咱在场的你唔知道有啥物问题要来谈咱这位，你看小小的年纪73年次吼，煞有一个大文明的发现，大世界的发现吼。来，有人要，还是你我准备要出册，当和你分享的，看伊这了偌济啊，有变过较善，也是变较好。也是要开始买册啊，剩四本了而已，签完了都无啊，阿伯。因为这本书虽然是那个云林县政府计划，但是它补助大概只有十几万。嗯，是啊。印刷费就60万，就制作费，所以我跟我妈借了50万来做这本书。哇，辛苦。印刷费啊，当然有给总编辑嘛，艺术设计跟翻译的钱大概10万。所以大概是60万，但是现在大概有回本，就制作成本有打平了。如果不算我那10个月没有工作收入的钱，所以如果要算进去，大概是100万。嗯。所以就是像我妈就很难想象说为什么一本书要写这么久，因为很多东西是你要去感受，然后才慢慢会出来的。然后你一定要走过一整年，就春夏秋冬，你才能拍到那块土地的所有的样貌这样子。所以，我先讲一下未来的计划哦，就是我未来想要拍共寮，因为我是从反核那边开始，就是因为在网络上看到很多反核的声浪，但是我觉得好像没有人知道那边的人在想什么，所以我就想要走到那个地方，然后听他们的声音，听他们的故事这样子。所以我未来一年就会拍共寮、双溪跟屏溪那个地方，然后会希望用深度旅行的方式，就可能变成一本书，然后让大家可以跟着这本书去走那个地方，然后去听他们在地人在干嘛，怎么生活的，然后他们遇见的问题这样子。然后像这个就是合适嘛，后面是合适，前面就是死掉河谷。然后他们那边有一些问题，一个是合适嘛，一个是芙蓉沙滩一直在流失，因为那边就盖了一个重建码头，就是要运送那个合适机组进去的一个码头。他盖了之后，那个泥沙沙滩沙子的补充就一直被中断，所以这边就越来越少，甚至你可以看到照片是那个桥下来直接就变成海的，就所以那边的沙子一直在流失。这是河二的进度，然后那边还有东北角有103公顷土地开发的案子，就是有一些土地要征收，要盖饭店啊什么什么，然后就还在吵。然后像还有那个双溪河的整治，就是双溪河是大概全台湾，好像是听说是全台湾唯一没有受到污染的河川啊，但是他们现在要做一些什么水泥化什么什么，对啊，就是一些问题在里面，所以我就很希望把这些东西都写在里面。然后像那边也有很有趣的风景，就是那个水梯田，也是这可能100多年的水梯田，然后已经荒废，然后都没有在耕作，所以他们慢慢现在有那个人和基金会他们在做水梯田富裕的工作，所以慢慢就一些别的东西出来这样子。哎，讲了，因为还没有很多照片。所以大概未来一年会做这个事情。哦，人要投资无啦？有欠住宿吗？所以这个我帮你提相机。接下来这个也是政府的案子。哦，没有，这是我自己想要拍的。哦。但是会可能。对，会有一些私人经费，或是出版社会有兴趣这样子，就还在讨论当中。你有联络到那边人，那边的人可以带你？哦，有联络一些人的，但是就还要慢慢来啦，因为最近冬天都不太能拍照，因为在下雨。但是有前面有采访了一些人，我已经去了差不多15天左右，加起来都11天。你联络的是大型出版社，还是比较小型？它算
不让他大大。有没有考虑要跟远流或者是原神出版社之类的？因为他们大公司的话，对资金，然后跟那些记者会啊，然后编排，实际上他的资金比较雄厚。可以。对，如果他觉得你的牌子是很 OK 的，然后有一个，因为已经基本的架构都有了，加上已经之前已经有得过奖，有那就有那一些加持在身的话，他会给你一个蛮好的稿费，还有版税。那基本上的话，当你要做这样子的这一个就是自己记录的这个方式的话，你比较会有资金，他会赏够。甚至的话，对，甚至你也可以就去找那个，像之前，因为我其实有那个有那个计划，还有其他的基金会，他们都会去帮助的，所以就可以朝这个方向。这样的话，大家在创作过程当中，就是说起码能够温饱，然后其实当有那一些资金，你能做的东西会更多，会更好。对。像对啊，像是有出版社有。大概有一些就是合作吧，但是还没有确定就是。他当初就是一个志工的背景这样，突然走向，比如说你发现真实嘛，然后开始走去印度当志工之后，是从那时候开始就对人文这一块感兴趣吗？或者是说，就是转换过来会不会有？调试上的问题，还是你本来就对摄影就是有兴趣的？本来是喜欢拍照，但是一直到拍的云林，从我就是我刚刚说从那个阿公开始才开始想要拍很多的。对，然后之前没有，之前我都是拍风景的，因为我觉得风景比较那个。但是后来风景拍完就，最重要的是人，就是人的后面的故事才是最感人的这样子。就是资工那一块是，就放弃了，因为没有对啊，就没有什么不能抛弃的东西。他可能，或者是在也没有做很成功，或者是在这个找到开心的工作，所以就变成这样子的。那会有没有在对你摄影或者是写文章上面有多一些帮助？就是你这个资工的背景，没有啊，完全没有。Photoshop 可能做，就可能做行销或是做网站什么，可以自己弄这样子。我想请问啊，是《印度漂流》那一本得到那个独立奖的吗？哦，不是云林的大奖。那是什么机缘？是那个地方的文化局主动帮你把这一本书拿去参展？没有，我自己参加的，就是那是一个国际性的摄影奖。那所以就可以，就 IPA， 可能像台湾蛮多摄影创作者都有在盯的。所以说这个不需要个人主动就去把那个件寄到美国去，然后。哦，没有，他就丢几张照片而已。我就丢一二三四张，我再重四张照片。所以说你的书跟照片都有得到奖项？没有，他就是我这几张照片就是参加书籍类的这个类别这样子。那上面照片上面你有？文字说明吗？没有啊，好像有一些，但是不多。就是文字，我好像只有写说，就是我大概只要做这样的一本书这样子。每一年就这一次，就一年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对对。这也是另类让世界看见台湾的机会，我觉得这很棒。对啊，对啊，我蛮希望。对。所以就是为什么我做书都会想要做中医文对照，因为希望让更多人看到。没有错，这很棒，这很棒。对，因为从印度漂流开始，到云林有大家都是做中医对照。对啊，希望可以。那你有没有想要成？你有个人网页吗？有。对啊，那你可以把这些心情全部都写上去，我觉得那是很棒的事。那你可以用不同的那个。你可以用英文啊，或者是德文什么的，因为像
台湾像有这么放多背包客，他们希望的是深度旅游。那你有这个网页的话，将来如果能可以做一个资讯的那个串法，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就让其他的人认识台湾，我觉得这样是很棒。他会知道我们台湾的人应该做什么，进他们关心什么，我觉得这样超好的。对，应该对啊，我应该会把英文的放上去，但是他没有放上去。可以用非常多组，可以让别人找话题，我觉得那很好，很棒。那就要他们就认识。找翻译。网上不是有那个软件吗？但那个不准，他翻的不好。对对对。好吧，那有什么问题无？哎，来。我想要回应一下我们今天的男主角哈，我觉得。很感谢你，就是今天透过你的慧眼，然后让我看到这么多，角落的故事。因为我觉得云林给我的印象是很穷困，很穷困，然后很边缘的一个乡镇。然后所以对他，像口湖也去过几次，然后对他就是你展现出来那一些，就是有死猪堆在丢在路上，然后残破的房子到处都是杂草，然后都没有人去理会，就觉得这个都市很可怜啊，以前给我的感觉是很悲凉。可是我觉得你今天挖掘出很多，就像你讲的，你的故事重点是在人物，就是那些人物他们，真的是我觉得无名英雄吧，因为他们很坚持在做一些事情，可是我们其实都不知道，因为大家都是锦上添花，看到哪里有光环，大家就往那边靠拢去。可是我觉得今天你展现出来是一种台湾人很质朴的真诚。对啊，然后包括我觉得，您自己身上，像你这么年轻的年纪，然后你，从行脚这么多的地方，然后从国外一直回归到我们自己的土地啊，然后我觉得这个也很伟大，因为这个其实我在看影片的时候，我一直在反刍我自己啊，从十几岁、二十几岁到三十岁，我都一直很想说，哎，想做什么事情，可是都只是很想，然后那个灵光就。很快的消失，我觉得很多人应该都这样吧。生活忙碌，就有很多的借口，就不做了，不做了，然后就一直延迟梦想。可是我觉得你就是一个很积极的行动派，对啊，这个是我很钦佩的。所以我今天要抢一个头衔，我要先买一本书，然后希望大家也可以响应这样的指示。哇，这尽在不言中啊！好吧，我是不是最后一个掌声感谢好不好？啊，是不是最后一个掌声？自由活动，然后看导，看作者有什么私下话要对你讲，咱就靠拢吼，咱就安尼较紧啦吼。好，谢谢。